全能不变的上帝，我谦卑诚心感谢你，因为你赏赐平安、恩惠伫我的心中，予我用感恩的心来到你的殿宇，何乐敬拜你。我知我是有罪人，总是我要感谢你，借着主耶稣基督的宝血，洗净我的罪，予我会靠主的圣名来得救，予我当过着圣洁的生活，会得到平安喜乐来服侍你。亲爱的天父，台湾这块土地甲人民真正需要你的看顾甲怜悯，有真多不公不义的代志，犹原存在伫这个社会。愿天父上帝祝福台湾，予新选出的领导者甲伊的行政团队有智慧、有能力，一切的施政拢会当带予社会搁较安定，创造较侪好的工作环境，予人民生活会当过得平安快乐，真正予公义甲和平落实伫即块土地。亲爱主，我知即几天有台风来到阮台湾即个所在，啊，比较东部有真济的，无论是灾物还是人的伤亡，恳求天父怜悯，我也感谢你的稳定来保守，让阮的行政团队、政府会当用上紧的速度来，让这的人民会当恢复因正常的生活。亲爱的主，我若要为着老迈甲身躯欠安的兄弟以及家庭有死失的献上祈祷，祈求天父所赐的平安甲稳定，拢临到因的家庭。啊，阮将这的祈求摆在伫你的面前，恳求天父垂听甲感纳。阮安尼祈求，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门。就有人想讲家己真敬虔，
是在欺骗家己。照顾苦难中的孤儿寡妇。对白上帝看起来。